2026年6月，当缅甸领导人敏昂莱出访新德里时，绝大多数人都忽略了一个极其反常识的细节。如果你最近刷到印度和缅甸签了卢比缅元结算机制的新闻，大概只会扫一眼就划过去。毕竟20亿美元的双边贸易额，放在我们新加坡眼里，确实不算大数字。但如果你停下来多看几眼，你会发现这条新闻里藏着一个正在缓慢但确定的改变区域贸易格局的暗流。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频道。印度与缅甸刚刚落地的卢比缅元结算机制，绝对不是一条普通的财经新闻。卢比和缅元两种在国际市场上几乎没有什么存在感的货币，突然被推到了印缅贸易的前台，这完全违背了最基本的金融效率常识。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其中不为人知的秘密。要看透印度的反常举动，必须先看清缅甸真实的生存处境。敏昂莱自掌权以来几乎没有离开过缅甸，但这一次他去了印度，待了整整5天。敏昂莱的新德里之行本质上是一次急迫的外交突围。莫迪给的承诺也很重，称印度是缅甸危机时刻坚定的第一响应者。在外交语境里，第一响应者意味着安全承诺，印度正把自己定位为缅甸的安全后盾，这就非常有意思了。缅甸内战还在打，正常逻辑下各国应保持距离，但印度偏偏选在这时签协议修公路，这说明印度不是在做安全投资，而是做地缘政治套利。当一个国家被孤立时，谁主动靠近，谁就能在最便宜的时候买下最贵的位置。印度恰好极度需要缅甸作为战略缓冲带，印缅建立结算机制对缅甸是续命及时雨，而印度不仅想做贸易伙伴，更在复制大国走廊战略。印度表态，任何解决方案必须来自缅甸自身，潜台词就是印度不会替缅甸解决内政，但会确保缅甸不完全倒向单一的大国。新德里的核心动机藏在公开的账本和对美元的深度忌惮里。印缅双边贸易额常年徘徊在微不足道的20亿美元，建立本币结算通常需要庞大贸易基数和互补产业支撑。印度在与俄罗斯的卢比结算中就因巨额逆差吃过死账的亏，现在缅甸拿到卢比，除了买点农产品，根本满足不了核心产业链需求，这注定了结算机制在商业上是跛脚的。但这从头到尾就是一笔精明的政治账，表面是货币安排，真正意义在于两国贸易不再经过美元。俄乌战争后，很多国家看到了美元武器化的后果。印度作为美国的战略伙伴而非盟友，极度担心未来翻脸时面临类似制裁。因此，印度近年和俄罗斯、阿联酋都签了本币结算，这次和缅甸签约，正是去美元化链条的一环。而新加坡是全球第3大外汇交易中心和亚洲最大美元清算中心之一。如果越来越多的区域贸易改用本币，新加坡就会面临尴尬的拷问：你们不用美元了，那我这个美元服务站还能服务谁？印度的策略不是立刻替代美元，而是在美元旁边先占个位子，慢慢蚕食。一旦周边国家习惯用卢比结算，形成路径依赖，再想切回美元就不容易了。印度在赌这张成本极低的牌，能挤出东南亚博弈桌的核心席位。如果把视线从干瘪的金融账户转移到立体的地缘地图上，印度的真实野心就会彻底暴露。印度不仅盯着1643公里的接壤边境线来防范内战溢出，它真正盯着的是缅甸背后那条通往东南亚的路。旨在连接印度东北部与东南亚腹地的印缅泰3边公路已经谈了10几年。过去因缅甸动荡，任何环节卡住，整条路就动不了。但这次敏昂莱访印后，双方同意加快建设，说明已经进入了怎么建的实质阶段。这条公路一旦贯通，货物可以从印度加尔各答出发，经陆路进入缅甸，一路开到泰国美索，再往南就是柬埔寨、越南以及
马来西亚和新加坡。这是印度东向行动政策的真正实体化，它终于有了一条触摸东南亚的陆路通道。对于目的地是中南半岛内陆的货物来说，这条公路比海运更快更便宜，不需要绕一大圈到新加坡港口转运，直接直插腹地，这就触及了新加坡最敏感的神经。新加坡成为区域中心，是因为地理位置卡在两洋咽喉，前提是所有东西都得走海路。如果陆路通道开始分流水运，新加坡必经节点的价值就会被慢性稀释。基础设施一旦建成，就会自我强化，走的人越多，物流成本越低。而新加坡正好处在这个正向循环的反面，现实往往比战略骨感。印度的区域大国梦依然面临现实掣肘。相比人民币结算背后庞大的真实产业支撑，印度的制造业产能还远远不够看。缅元汇率波动极大，缺乏强有力央行信用支撑的本币互换极易变成烂账。但对身处亚太金融枢纽的新加坡而言，这依然是一把双刃剑。一方面，一个被印度拉扯的缅甸，意味着中缅经济走廊推进变慢，经缅甸直达印度洋的货物变少，马六甲海峡的不可替代性反而被间接保住。一个需要应付多方大国拉扯的缅甸，对新加坡不是坏事。但另一方面，印度在缅甸的布局一旦完成，新加坡面对的将是一个被印度整合的缅甸。到那时，印缅泰陆路通道就不是备选，而是主流方案之一。新加坡的角色会从必经节点降级为可选节点，议价能力大幅下降。所以印缅这笔交易不是在跟新加坡直接竞争，而是在改变竞争环境。它不是在抢新加坡的生意，而是在创造一种不需要新加坡的生意方式。这比直接竞争更可怕，因为它是在换个游戏规则。没有强大贸易造血能力，单凭脆弱协议很难立刻重塑版图。但印度这种虚张声势的防御性姿态，正在慢慢蚕食旧有格局。印缅卢比结算机制落地，只是全球地缘经济碎片化的微小缩影。站在新加坡的角度，最值得警惕的不是印度的野心，而是我们自己的反应速度。过去几十年，我们习惯了以不变应万变，因为地理位置和海运需求不变。但近年供应链危机，大国博弈加速陆路推进，数字技术改变结算方式，每一条都在削弱新加坡传统的竞争优势。当然，新加坡的法治环境、港口效率、金融服务和地缘信誉是无法替代的。维文外长也表示，正研究多币种结算基础设施以应对去美元化。但问题是，这些优势大到可以抵消地理优势被稀释的速度吗？印缅这笔不到中心贸易零头的20亿美元交易，不会上新加坡头条，敏昂莱出访普通人也觉得无关痛痒。但只要多看几眼，你会发现新加坡正被一个更大更隐蔽的棋局包围。玩家不是印缅，而是所有想绕开马六甲、绕开美元、绕开新加坡的国家。印度迈出的这一步可能是最坚定的一步。你认为新加坡的综合优势能抵挡住这波地缘经济冲击吗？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如果这期视频为你提供了新视角，请订阅频道并打开小铃铛，感谢陪伴，我们下期再见。